凯特，我们都已经恢复168，你干嘛还那么麻烦的做早餐呢？像我们以前那样一天只吃2餐，不是很方便，还很省时吗？感觉时间多好多啊！每次一吃起早餐，东摸摸西摸摸的，时间都不知道摸到哪边去了。那是你一直在看新闻，一篇接一篇，满脑子都是国际局势，跟吃早餐有什么关系呀？况且做早餐有什么麻烦的？我不过是蒸个白煮蛋和绿扁豆，再加上一点水果而已，又不花什么时间。虽然对减肥而言，该不该吃早餐，学术界到现在还是各执一词，见仁见智。但我个人觉得还是吃早餐比较好，这样早上工作起来会比较有活力，脑袋也会因为营养充足而显得比较清楚，你不觉得吗？你这么一说，我好像又有点感觉哦。以前没吃早餐的时候，脑袋似乎比较混沌，提不起劲。不过你说减肥不要吃早餐，大家的意见居然还不一样，赶快说来听听，他们是怎么意见不同的？那我先说认为吃早餐不利于减肥这一派的说法哦。他们一般认为，根据能量守恒定律，一天如果少吃一餐，就会减少一餐的摄取量，也就减少一餐的热量。毕竟人的胃容纳量是有限的，3餐能够吃的东西一定比2餐能够吃的东西还要多，所以不吃早餐当然有助于减肥啊。而且如果多吃的早餐往往不利于遵守间歇式断食的短暂进食时间，所以为了遵守间歇式断食，早餐是比较容易牺牲的一餐。因为早上起床通常比较不会有食欲，所以利用这没有食欲的早晨来断食，刚好再自然不过了。另外也有人认为，与其吃高油高糖的早餐，还不如不要吃的好。像台湾的早餐店动不动就是炒面、萝卜糕、油条、三明治的，普遍热量都偏高，这样的早餐当然越吃越胖，最好不要吃咯。而且每个人的体质和代谢率都不一样，有些人即使不吃早餐也不会变胖，因此吃早餐就不会被认为是减肥的必要条件了。同时不吃早餐对体重没有影响，也有研究数据支持哦。2019年，澳洲蒙纳许大学研究团队针对早餐对重量和能量摄取的影响做了系统回顾和汇整分析，他们一共纳入13项实验，尽管研究结果不是很一致，但吃早餐的人的每天总热量摄取量高于不吃早餐的人，平均差异为每天 259.7 大卡，所以他们的研究结论是添加早餐不是一个好的减肥策略呢。这可是汇整分析呀，那就是许多实验共同的结论咯。既然如此，那我们就不要吃早餐啊，既麻烦又无助于减肥，为什么还要吃呢？嘿，等一等，但是吃早餐有助于减肥的研究也还是不少啊，你听我继续说嘛。首先，吃早餐有助于控制食欲，研究表明，吃早餐的人在午餐和晚餐往往吃的比较少，这是因为早餐可以帮助我们维持饱腹感，从而减少我们对其他食物的渴望。你忘了我们在吃高蛋白早餐那集提到的吃高蛋白早餐的种种好处吗？美国密苏里大学研究团队所做的研究认为，吃高蛋白早餐每天的饥饿素浓度都会降低，还有抑制食欲的肽 YY 浓度也会升高，而在随后的2餐，脑部的杏仁核、海马回的激活都减少了，显示人体看到食物的兴奋感降低，这让吃过早餐的人一整天的食欲都下降，食欲降低当然就可以减肥啊。那也要吃高蛋白早餐啊，如果还是吃高油高糖的早餐啊，不就跟反对派说的一样，不会减肥还会增胖嘞。那当然啊，想要减肥当然就要避开那些高油高糖的食物，尤其是油淀混合物那种早餐，什么萝卜糕啊、炒面啊、油条啊，都是热量炸弹。这样早餐不要说是减少食欲，根本就是一大早给我们制造热量核爆，爆出我们一身的油，哪还能够减肥啊？用来增脂还差不多呢。所以我们家向来都是吃高蛋白早餐，更何况吃高蛋白早餐一点都不费事，像我们家这样2个蛋再配绿扁豆和鲜奶就是高蛋白早餐了，再吃点水果，补充点糖类和维生素，就是一份很好的早饭。这可比去早餐店买的早餐还要方便呢。一大早起床，洗蛋的时间不到10秒钟，绿扁豆预先蒸好分装，放在冷冻库里。早上就先把冷冻的绿扁豆和蛋先放进电锅蒸，再去洗漱换衣服，等到准备好了，电锅刚好跳起来，就可以吃早餐咯，也不用为了停车和找早餐店而伤脑筋和浪费时间，何乐而不为呢？是啊，只不过没那么香喷喷而已。我现在想到外面卖的早餐就流口水。跟你说过了，为了健康就要理智一点嘛。再说了，吃早餐不但可以降低整天的食欲，吃早餐还可以提高新陈代谢哦。
早餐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启动新陈代谢，从而燃烧更多的卡路里。研究显示，吃早餐的人在一天当中的新陈代谢率往往更高。2021年，韩国嘉泉大学研究团队在一篇依据性别、年龄、工作状态划分吃与不吃早餐的代谢结果的关联里面提到，早餐是一天当中最重要的一餐，因为它有助于人体开始一天的新陈代谢。人体受到昼夜节律的调节，昼夜节律受到光暗周期以及食物摄取，也就是代谢讯号的影响。颠倒过来说，代谢基因的昼夜节律调节会影响人体内的代谢结果，这里意味着进食时间和生理时钟紧密相连，所以早餐对于启动日常新陈代谢是非常重要的。你讲这个研究，我倒是想起来，我们在讲168可以校正生理时钟那一集有提到，饥饿素的分泌时间是每天的上午8点、中午1点、晚上6点，刚好跟我们吃3餐的时间差不多。想来这个人体内的生理时钟是真的需要我们利用饮食去跟它互相呼应的。没错，所以人体是透过早餐进食影响日夜节律，进而提高新陈代谢的。而另外一篇在2017年由以色列和瑞典研究团队联手针对早餐对生理时钟基因表现和餐后血糖影响的研究也指出，早餐的摄取会强烈影响生理时钟和生理时钟控制的基因表达，致使正常震荡。吃早餐会对生理时钟和生理时钟控制的基因表现产生不良影响，并且与健康个体和糖尿病患者的餐后血糖反应增加有关。也就是说，研究发现早餐摄取可能会触发生理时钟适当的基因表达，从而改善餐后血糖的胰岛素分泌。所以吃早餐不但可以调教生理时钟，提高新陈代谢，还可以平稳血糖，这对减肥都是非常有帮助的。因为提高新陈代谢就可以燃烧更多的卡路里，而平稳血糖就会降低脂肪合成，也会减少饥饿感，而触发生理时钟适当的基因表达，使身体运作回归正常，这对减肥更是百利而无一害的事情啊！这么看起来，这生理时钟所左右的变化可是不少呢，而早餐居然可以影响生理时钟。对呀，另外我们都知道，我们人体消化吸收食物也会消耗我们身体能量，也就是所谓的产热效应。一般来讲，如果我们吃高蛋白早餐，产热效应会高达25%至30%，本来就比糖类和脂肪高，这我们在高蛋白饮食那集已经深入讨论过了。但是你知道吗？早上吃东西居然比一整天其他的时间吃东西可以带来更高的产热效应。2020年，德国卢贝克大学研究团队在研究早餐与晚餐产热效应的差异时就指出，他们的研究表明，早餐后的产热效应比晚餐后的产热效应高出 2.5 倍。也就是说，吃早餐人体需要花费更多的时间来消耗早餐，是晚餐的 2.5 倍。这很惊人，这也表示我们光吃早餐所耗费的热量就比晚餐还要多 2.5 倍那么多。这样一来，我们又有什么理由减肥不吃早餐呢？所以2020年一篇由大陆西南医科大学研究团队针对不吃早餐与超重和肥胖关系的系统回顾及会诊分析就指出，检查吃或不吃早餐的体重变化，发现不吃早餐会增加超重、肥胖和腹部肥胖的风险。因此，站在生理时钟的角度来看，我们两个还是听生理时钟的话，就算168也一定要吃早餐会比较好啦。那有什么问题？你听生理时钟的，我听老婆大人的。